大家好，我看很多的评论说我长得像黄渤，看 B 站的弹幕啊，也有很多说我长得像黄渤，我还真没发现哪里像啊。那好了，回到今天的话题，美国的卫生与公共服务部长即将赴台湾，是美国40年以来去台湾的最高级别的官员。这里呢也简单的说一下啊，卫生与服务部部长在美国的内阁当中排名比较靠后的。其实无论是黑巴驴啊，还是小布什等等，美国的历任总统都有往台湾派部长，譬如之前派过环境部部长，只不过环境部部长呢与卫生服务部部长比起来，排名还要靠后那么一点点，所以有了40年以来级别最高的官员的这么一个说法。但是啊，美国向台湾派一个内阁当中排名靠后的部长，这不是什么新鲜的事情。只不过无论是小布什还是黑巴驴啊，都是他第二个任期啊，选举没有压力的时候派的。川普不一样，他是面临着选举压力、面临着连任压力的时候派的，这里面肯定有拉抬选情的因素。但是我们也要意识到，派一个内阁当中排名靠后的部长去台湾，能拉抬川普的选情吗？显然不能的。美国可能有少部分人关注这个事情，但是大部分人对这个事情是没有什么兴趣的。不会对这个事情有兴趣的，所以我认为这是一个试探，试探中方的反应吧，也试探台湾的反应，后续会有一系列动作，会逐渐加码的，搞不好蓬佩奥就会去一趟台湾的，当然，单纯蓬佩奥去了台湾，也未必拉抬得了美国的选情啊。大家真的觉得蓬佩奥到台湾走一圈，川普宣示一些什么，美国就民意高涨了吗？也不会的，他肯定会有其他的一些摩擦和冲突的。对吧？肯定会搞其他的一些动作的啊。对此事呢，我们外交部也有发言，说意中关系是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，敦促美方恪守一中原则以及中美3个公报啊，停止一切形式的美台官方往来，不向台湾发布错误讯号啊，以损害中美关系和台海的稳定等等等等等吧。这些都是老生常谈啊，并没有什么新意，也并没有什么特殊的。那么我总结一下吧，大概这么几点吧。第一就是地缘政治，从地缘上讲，台湾的地理位置就不详细说了。一个是中国海军走向深蓝，对吧？那个花莲港啊。二一个也是突破美国岛链封锁的一个十分重要的因素，对吧？也是因为有了花莲港，所以台湾的位置呢，还是有它十分重要的因素的啊。这个位置，对吧？对中美来讲也会达成攻守之势意义。如何攻守之势意义啊？那我们收回了台湾的话，对吧？就可以直接进入太平洋了呀，和美国的关岛啊，和美国的夏威夷啊，甚至和美国的本土能够形成隔海相望之势。虽然这个海比较宽嘛，但它终究是形成隔海相望之势啊。对美国在亚洲太平洋的战略利益、地缘利益等等，也会形成很重要的影响。当然，对中国也会形成很重要的影响了。只不过对我们来说，这个影响是十分正面的，是十分积极的。第二个吧，这个民进党啊，蔡英文呢，在选举之前搞了些什么，对吧？不管是香港啊，还有其他的，就是在往极独上走的，一直是操纵两岸对立、操纵台湾议题的。可是他真正当选之后呢，又淡化这个议题了，对吧？蔡英文这个埃克法啊，不要断埃克法呀，对吧？还有在两岸之间的矛盾对立等等，要采取缓和的态度。也就是说，搞两岸对立、搞台独啊，就是一个选举议题啊，就是骗人的。但是美国一直要打台湾牌的，这个牌呢对美国也很重要。蔡英文对吧，突然要淡化这个议题，美国爸爸显然不高兴啊。所以我们也可以理解，这个美国的卫生与公共服务部长是到台湾检查工作的，视察和督导工作的，让你继续操纵这个议题。那么当然有很多的担心啦，美国向台湾布置核武如何等等啊，这个就不用担心了啊。当年老蒋搞过核武器研发，最后的结果是什么呢？对吧？如果真到了那一步，甚至到不了那一步啊，对吧？中国肯定会武统的，武统是一个底线啊。96飞弹危机我们也看到了啊，关于维护国家统一的这个决心呢，是非常的坚定的。即便在1996年啊，我们的经济状况各方面都比较弱的情况下，在碰触到底线和核心利益的时候，也是寸步不让的。那更何况是今天呢？所以吧，
对吧？我们也不会失去统一的机会的啊。台湾是兜里的糖，口袋里的肉啊，或者说是嘴边的肉，看你想不想叼了。那要不要叼它？他会考虑很多的东西啊，也会考虑很多利益的互换呢，还有考虑整个中国的整体利益啊，东南沿海的稳定啊，包括南海的趋势啊，东南亚呀，对吧？也包括整个世界的影响啊，都会考虑的。那么第三个呢，就是武统的时期啊，可能会到了啊。但是武统，我还是说一下吧。这个之前很多人问呢，李毅的围而不打，我是不赞成的。就像我今天上午那个视频说，川普给收购 TikTok 延长45天，这是非常荒唐的。这种事情啊，要尽快的落袋为安，尽快达成交易，不要给外界以反应的时间啊，不要给张一鸣中国网友或者给中国政府以反应的时间。那对台湾的统一也一样啊，迅雷不及掩耳之势，对吧？那么不给外界以反应的时间，当他们反应过来，已成为既定的事实了，这是最好的方法。不可能说我们围着我们要统，但是对吧？你要围他一段时间，台湾岛内有反应，外界有反应，全世界都有反应，这个要付出的一些代价就比较大一些啊。要统的话，那就是急统，就是迅速的统，对吧？真要打呀，就是迅速的麻溜的啊。当然也可以采取切香肠式的，切香肠就是什么东沙嘛，日媒对吧？最近呀又说了一下，要打东沙了。对吧？那也可能东沙呀、金门呐、澎湖啊、马祖啊等等，切香肠式的。但不管你是如何式的啊，切香肠式的还是直接本岛作战等等，都是要迅速，都是要迅速啊！不要给外界过多的反应的时间啊。这是比较有意义的啊。那么第五个吧，就是我看了很多的评论呐，对美外交的胜利，美国要帮助台湾了。帮助台湾以武拒统了等等，这都是意淫的，对吧？这个是啊，自己马上要做炮灰了而不自知啊。以前说过，美国要和中国打仗，首先要有战争动员。你看伊拉克战争，美国战争动员了多长时间？至少2个月，对吧？先战争动员，国会拨款啊，还得往天上打几个卫星，用于战时定位，然后采购物资啊，后勤的采购啊。兵力的调备啊，征兵啊，预备役的调控啊，航母的召集啊，等等等等啊，至少2个月时间。尤其是中国呀，那比伊拉克强多了呀。美国估计2个月都不赶趟啊。川普准备打仗，现在开始做战争动员啊，等着选举结束了都没动员完呢，这是必然的啊。所以像那个时候，对吧？这个南海也好，或其他地方也好啊，美国要玩假的，我们就将计就计要玩真的。台湾也有可能是这个样子啊。美国显然是玩假的，他没有做任何的战争动员，对吧？只是不断的刺激这个议题啊，不断的挑逗这个议题啊。我们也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考虑吧，对吧？川普要达到的什么？譬如我们打了台湾了啊，或者打了东沙了，打了澎湖了，占领了，川普就不停的操纵这个议题，但是川普没有帮台湾打仗的想法，他也不会管台湾的命运的。这个像之前加拿大香蕉说的嘛。美国政治正规化了，只考虑党派的利益，他哪管你的全球利益呀，或者美国的国家利益，他不考虑的啊。所以啊，今天这个视频呢，还说了一下，对吧？美国的纳瓦罗呀，之前他说啊，微软收购 TikTok，把中国业务出让出去啊，我还高估了这个人，对吧？觉得他是要和中国做这个交换。但是看他再接受采访就不是这个样子，他是讨厌微软的，说这个微软啊一直就是亲中的，在中国的分部啊也窃取了美国的信息到中国等等啊，让微软退出中国，变成一个纯的美国公司了啊，完全维护美国公民的利益了，美国公民的信息不会被盗取了。你看这个人呢，太傻屌了，这个傻屌的背后是什么？正规化了呀。微软毕竟是民主党的金主。只考虑共和党的利益了，恨不得微软去死啊，挺有意思啊。那通过这个事情也能看出啊，包括川普选举是第一位的啊，只要我选上了，其他的不管。所以川普有可能会有这个考虑的啊，会操纵这个选举的方向。那么中国呢，武统了啊，可能是切香肠式的，也可能直接本岛作战了，然后在全世界呢渲染中国威胁啊，或者在美国国内。操纵巨大的选举啊，掀动美国国内的仇华情绪等等，
但是他不会出兵的，也不会管台湾的。为什么？还是前面说的，他要战争动员的啊。目前美国没有任何的战争动员，对吧？但是中国呀，别的不想说啊，你譬如咱们这次疫情，全国人民啊2个月的时间几乎没有出上下楼，这还不是一个巨大的动员吗？这个动员能力啊，不仅仅是部队，包括从城市到乡镇一干了，插到农村了，这是一个强大的动员能力呀。这次疫情我以前说过啊，帮我们做了一个很大的战争动员和一个全民的战争动员的演练，这个组织能力、协调能力是非常的大的啊，也是非常的吓人的吧？我觉得美国专门研究中国的这些机构，对吧？知道这是非常吓人的啊。最后啊，还是以前的老观点，就是8月份，也就是我们这个月和9月份啊，可以说是一个不太平的时间啊，也可以说是一个中国比较难过的时间，但你也可以说是比较好过的时间。凡事不破不立，不立不破呀，对吧？大破大立呀。因为8、9月份是美国选举的关键期了啊，美国11月3号投票，10月份再操作议题有点来不及了，所以8、9月份就是选举议题的集中操作了，10月份要消化消化了，很多议题出在9月份，假设10月份你还得煽动呢，还得搞得全美皆知呢等等，所以8、9月份川普会有很大的不确定性，会搞很多的事情。这些事情啊，显然和中国是脱不了关系的啊。目前和中国呢，已经是美国选举的主轴了啊。当然，美国的选举主轴还是国内问题，但是国内之外呢，最主要的问题呢还是中国嘛。但是美国的国内问题目前也主要是新冠和失业啊，川普根本就解决不了嘛，解决不了还是内部问题向外引啊。其实以前说过啊，有很多的风险啊，不管是印度啊，还有这个伊朗那头啊，中东那头啊等等。但是目前来看呢，没有真正挑起来的可能啊，而且时间也来不及了呀，川普也搞不起这么长线的大战略了，对吧？在伊朗那头啊，包括阿富汗啊、巴基斯坦呀，在挑动印度啊等等。目前看，对吧？印度这边没有挑起来啊，印度虽然口嗨的很啊，包括进了中国的一些 APP， 但是真正激化军事矛盾，印度也不想的。印度一直和我们在军事上进行和谈的，所以还有3个月的时间啊，在挑动更大的地缘利益冲突已经不现实了，已经来不及了，除非美国亲自在南海这边下场。那么还是前面说的啊，没有进行战争动员，到南海这边下场呢，也不是特别现实啊，但是可能会偶尔开2个航母来溜达溜达吧，或者几个军机啊在中国沿海飞一飞吧，但这个其实都是个常态啊，互联网时代。信息被拉近了啊，或者现在中国强大了，大家很在意这些事情。其实我们从历史上这些事情有的是啊，美国这个航母，在南海、中国周边，包括美国的军机啊，一直都是个常态化的。譬如当年王伟烈士是怎么牺牲的，对吧？那么目前呢，比较容易也好挑动的，那就只剩台湾了啊。其实国内的很多智库啊，包括金三荣也说过嘛，台湾是美国的最后一张牌，西藏、新疆。香港目前看都失败了，没有成功啊，挑动国内的颜色革命也没有成功，那就剩台湾这个小舔狗了。挑动台湾呢是很容易成功的，而且民进党当局也不会拒绝的，这也是把台湾2300万人放到炮灰上，当然也有很多的台湾人啊还为此欢呼雀跃，为此高兴的，对吧？把自己绑在美国的战车上啊，最终只能当炮灰呀，只能加速祖国的统一啊。我以前说过啊，那其实这个时候统一呢，是个比较好的时机啊。中美关系再坏能坏到什么程度啊？包括经济上的制裁，我们以前担心经济上的制裁啊，但是美国现在但凡有更好的制裁手段，它一定会用的，它不会保留的啊，它没有保留的，也没有更好的制裁手段。18般武艺啊。该用的都用光了啊，至于东南亚这些嘛，都是个观望的态度。其实东南亚国家的态度已经很明确了，这个战火呀不要打到他们周边去，对吧？那在台海这边呢，显然不是个问题啊。至于统一台湾嘛，很多人担心福建啊、厦门呐、台湾的飞弹呢，
我们统一台湾第一时间显然不是打台湾的军营啊，首先就是屏蔽台湾的信号，台湾的这些导弹等等没有了信号啊，就是无头的苍蝇啊。显然大陆呢屏蔽整个台湾的信号，还是很容易实现的啊。所以吧，对吧？你像我的语音聊天群里啊，有个桃园的小哥，他家就住在军营旁边，老担心呀，这个一打仗，这不打到他家了吗？就他家紧挨着军营啊，他说军营有道墙，墙外头就他家，紧挨着呀。所以呀，也提醒台湾的一些朋友们，有的时候你发现突然手机没信号了，大面积的没信号了，就赶紧找个安全的地方躲起来吧，对吧？躲一阵之后吧，就会发现啊，统一了，换身份证了啊。但是也要强调一下啊，那么其实从长远来看，我不认为现在是个统一很好的时机。但是从现实来看啊，现实来看，就现在中美之间的这一系列的事情啊，我们需要一个突破口。那台湾就是一个突破口啊。攻守之势一也吧，对吧？再加上从贸易战以来啊，国内也经历了一些的困难啊，这个民心等等也需要凝聚，对吧？而且台湾容易往极端的方向走啊，很容易呢让台湾往独立的方向走，都是从现实的角度来看呢。如果从长远的角度看嘛，我还是认为就拖着台湾吧，拖着台湾，只是现实不允许我们拖着了啊。现实我认为现在是现实不允许我们拖着，但从长远看，我还是认为要拖着它的啊。所以很多事情啊，分一个长远看和眼前看吧啊，眼前看吧。但是至于是一下子全统一呢，还是切香肠式的啊，先拿东沙、澎湖、马祖呢？这个就看这个国家的分析吧。我们其实很多时候啊嘚吧半天，但是信息不对称的啊，大家信息不对称的。那这个额外说一句吧，默克尔快下台了啊，默克尔任期到了，他不谋求连任了。默克尔也干了好久了，德国的超长总理啊。那目前来看呢，德国下一任的选举啊，反华的可能是非常大的啊。目前德国的总体就是这么个局面，反华的可能是非常大的啊。那么作为欧盟的老大，对吧？明年呀，中国在欧盟这头局面也不怎么好，面临的局面并不怎么好。所以呢，对吧？我觉得呀，在中东难民这个方面，其实可以隐性的操作一下啊，在中东这个地方或者土耳其呀等等这些，隐性的操作一下，把德国的极右给拱上台，对吧？如果难民再有大量的往欧洲走啊，德国的极右就容易上台啊，甚至欧洲的极右就容易上台。这个极右上台啊，不是坏事啊。虽然极右更仇华，但是他也仇美。这个极右我谁都仇啊。如果川普能连任呢，和欧洲的两右相结合，对吧？那就欧洲、美国一起搞集中营吧，搞洗澡堂了。那如果拜登上台啊，这个白左和白右啊，天然的对立啊，而且极右上台肯定，对吧？会搞小胡子那一套的啊。当然不会像当年小胡子那么残忍，但是对整个普世价值的打击也是非常大的，非常大的，对吧？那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完了，喜欢的请订阅一下。